难道此生都不可再相遇？笑说这是缘分，余下悔恨，情遗憾爱已埋葬，不必等。艳阳高照，普天同庆，这种日子谁不是一家老小出去游山玩水吃喝玩乐，我却一个人孤零零的在公园里。想想我三十岁还单身，最怕这种过节的日子了。不行不行，我得尽快找个男朋友。问我一身俗人的风霜怎么结束，帅哥还单身吗？单身啊，现在我还单身啊，怎么了？那这样子吧，我们处个对象好吗？我也是单身人。哦，你还单身？那你在南宁有车有房有存款吗？我没车，也没有房。那什么都没有啊？存款也没有。哇，那你什么都没就算了，像我长得这么英俊，这么帅气的，大把女孩子追我，算了。不过我家有50亩的荔枝地，你娶了我之后，这些荔枝地全都是你的了。是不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了，我还骗你吗？那真的话可以哦，那今晚我们去吃个饭，然后看电影，然后明天去星期三爬山怎么样啊？可以啊，没问题。那可以可以，我们去找吃个饭。去，马上去吃饭，然后今晚看电影，然后明天去爬星期山可以吗？好好好。是经历之人，然而看得透，不再自抗。但各有分数，不再像以往那般笨，没泪痕，轻快笑着看。是非有公理，信言盲目分别人。而丧冷风雨，又太认真。自身满心里，有理会是讽刺以质问，笑骂由人，洒脱地做人。少年人，洒脱地做人，继续看，洒脱地做人。牵着手啊，也深深的浩荡，走完这心大军，追寻。